一日咱若老，做无人甲咱友好，我会陪你坐点医疗，听你讲少年的时阵你有外高，吃好吃歹无计较。 怨天怨地嘛袂晓，你的手我会甲你牵条条，因为我是你的家后。阮将青春加伫恁兜，无对少年。 情世事嘛已经看透透，有啥人比你较重要？阮的一生献予恁兜，才知幸福是早早老老，等待转去的时阵若到。 我会留你心走，因为我会不甘放你为我目屎流。 谢谢黄文新同学，这里请。哇，好深情的马上听一下我们的评审团，大家听的感受如何 ？JR。我觉得黄文新唱歌，就是从以前我在主持节目的时候遇过他，就是我觉得他唱歌非常好。重点就是说，当然一哥，我现在讲这个只是一哥，你是一哥比较敏感啊，一哥你是经典人物了，对，传奇人物。黄文新唱歌有一个非常好重点，就是他很诚恳。 什么唱歌的技巧，音高不高啊，假不假音啊，冲不冲得起来啊，都不是重点。他很诚恳，让你第一个你已经先投入了。好，曲老师感动到。没有，我要讲一下那个，讲到那个文心的话，你刚刚玉林哥有讲，几乎是 unplug， 几乎是 unplug。然后我觉得你的演唱方式是循序渐进，不插电啊。然后虽然也许你一生只有。 你听嘛，也许你这一生只有这一个女人好了，就是你的这个老婆。可是你的声音里面让我觉得你是为你的妈妈唱，或为别的妈妈，会为别的女人而唱，这个才是厉害的地方。而且我刚刚正陶醉到一半的时候，突然间结束了，如梦一场。所以听你的歌不只是一哥是崇拜你的歌，我觉得我们是身为听者跟女性，想要冲上去要爆了。哇！我觉得是那个感觉，非常舒服，让人舒服是多困难的事，因为大部分歌手都要展现。不会啊，让人舒服，我觉得。文心他唱歌，我平常讲，他虽然没有我们听的他在第一关跟唱法，可是他很时尚感。哎呦，时尚就是有机会，但有些部分他就是我讲还是有缺点，可是整个来讲哦，他很时尚感，很流行感。我觉得闽南语歌以后就是要这种唱法，我们才有机会，不然我们在闽南语歌一点机会都没有。所以冲着这一点，我就要捧他场了。哇！谢谢主持人的肯定。第二阶段的评鉴，恭喜过关！哇！哇！被一个肯定耶，说台语歌有希望了。音乐虽然是没有国度的限制啊，它艺术类型是可以跨国度的，但是音乐还必须与时俱进。对了，对不对？你讲对。哦，像他这样子能够掌握时代的脉动，跟年轻人站在一起，否则现在台语歌会传颂的，怎么的只剩下5月天？像国语歌一样，以前也是这种传统唱法，现在就不行了。现在你在重唱没有人要听了，所以它很简单，它也许没有尾音，有一日咱那老，都没为咱那老，找无人甲咱友好，按着错，按着错赛的啦。